成语故事系列《孟母三迁》。小朋友，你有听过“孟母三迁”这句成语吗？“孟母三迁”是形容父母为了教育子女，选择良好的学习环境所花费的苦心。今天，让我们一起来听听“孟母三迁”的故事吧。孟子是战国时期儒家的代表人物，他主张性善论，提倡君王应该施行仁政。后来，孟子更效法孔子周游列国的行动，向各国君王推行自己的理念，被后人尊称为亚圣。人们认为孟子是一位了不起的思想家和教育家。其实孟子小时候也很顽皮，不喜欢读书呢。孟子可以成为一位博学多闻的人，都要归功于孟子的母亲十分重视教育，并且对孟子细心的教导。因为孟子三岁时，父亲就过世了，所以由孟母独自抚养他长大。一开始，孟母带着孟子住在一个安静的村庄，但是村庄紧邻着一块墓地，因此每天都有许多送葬队伍从孟子家门前经过。一段时间后，孟子就开始模仿送葬队伍中乐手和妇女哭泣的模样，甚至与村庄里的孩子到墓地玩下葬的游戏。孟母知道后，心想，这样的环境实在不利儿子读书。如果我们继续住下去，儿子恐怕无法出人头地了。于是孟母决定带着孟子搬到县城的市集旁居住。但是，市集每天充满铁匠的打铁声与商人的叫卖声。渐渐的，孟子学会了商人叫卖的样子与讨价还价的言辞。孟母看见孟子又静不下心读书，摇头说道：市集虽然繁荣热闹，还是不适合儿子读书啊。后来，孟母决定搬到学堂旁边居住，这里不仅没有市集的喧闹，还可以听到学生朗朗的读书声。孟子果然很快就静下心读书了，还会观察学堂的学生是怎么向老师学习周礼，回到家后也能完整的模仿一次。孟母看见孟子终于可以专心学习，非常的高兴。他满意的点点头说，这才是适合儿子学习的理想环境啊。孟子的知识一天一天的增长，最终成为战国时期一位很有名望的大思想家。小朋友，听完孟母三迁的故事后，你还记得今天故事的重点吗？现在，让我们带你回顾一下吧。今天的故事可以分成三个部分。故事的背景是在说，孟母重视教育，希望给孟子良好的学习环境。过程中，孟子受到环境影响而不能专心学习，让孟母决定搬家。故事的结果是，孟母最后搬到学校旁边居住，孟子终于可以专心读书。小朋友，这样有没有让你更了解孟母三迁的故事呢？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动动脑吧。过程中，你也可以将影片暂停，认真的想一想哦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吧。如果你是孟母，你会用什么方法让孟子静下心学习呢？
你觉得是什么原因让孟子不能专心学习呢？为什么？小朋友，上面两个问题你有想法了吗？快和你的家人、朋友、老师分享吧。成语小教室，又到了成语小教室的时间啦。今天的成语孟母三迁，是形容父母为了教育子女，选择良好的学习环境所花费的苦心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孟母三迁可以怎么使用吧。他为了让孩子有良好的教育环境，特地搬迁到文教区，真是孟母三迁，用心良苦。刘太太为了孩子的学业，努力地寻找好学校，真有孟母三迁的精神。与孟母三迁相似的成语有孟母择邻。听完故事后，你是不是更加了解了呢？小朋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